盘点六位被人类抛弃的奥特曼，你会点亮小星星为奥特战士们加油吗？一，迪迦被人类抛弃，被称呼恶魔。真正的恶魔就是迪迦奥特曼。从那个巨人出现以后，你看整个日本都变成什么样子了？让我们一起点亮爱心，为迪迦奥特曼传递光吧。天涯故人游，青山小小难解我心中忧愁。再回首，故人走，落叶纷飞泪不休。弹奏一曲爱恨，荡江湖游。二，奈欧斯被人类抛弃，赶出地球。寸土一年华，落叶深秋未见故人的脸颊。梦中花，不见他，满身有着流盘花。越过天涯，西风落日落风沙。三，赛文被人类抛弃，回来复仇。时间的爱恨情仇，让我天涯回首，怀念他眼眸。独醉相思愁，几时收？谁为你停留？落叶随风飘落，花落花生锈。沉醉在梦中，梦醒爱悄然落空。别离梦中，故人不能再相拥。四，欧布被人类抛弃攻击。梦醒后，荒凉的孤城，满天山水飘落在我的心中。望天涯，表牵挂，一年寸土一年华，落叶深秋未见故人的脸颊。梦中花，不见他，半生有着流盘花。越过天涯，西风落日落风沙。五，泰罗没保护好人类被抛弃。初见的爱恨情仇，飘过天涯，回首怀念他眼眸。就会杀死怪兽的。继续去。可是泰罗，为什么不救明亮的爸爸和我的爸爸呢？落叶随风飘落，花落花生锈。六，赛罗被人类抛弃，不使用他的力量。爱悄然落空，别离梦中，这个人不能再相拥。秋后的寒风，梦醒后，荒凉的孤城，满天山水飘落在我的心中。